时间呢、啊，我想现在你可以吗？我有讲见证一下，你有见证，可以吗？来，麦。中午过后是这样，不是班的，同一个老板嘛、啊。然后有一天那个老板跟我讲，我不适合加入幼稚园，因为我太严肃了。然后教幼稚园的老师需要很活泼啊，带动气氛这样子的。然后他就建议我不要做，他没有讲辞退我啦，是我跟他讲，这样我就不要做。然后过后呢，我就只是帮他打半天的工，就是从一点到七点哦。所以打半天的工就只有半一半的薪水吧那。然后我就一定要找新的工作，我不能只做半天的工作。然后过后哦，就一面祷告嘛，一面找啊。本来是很心急的，很担心一下啦，因为薪水真的很少。就把同事也帮助我祷告啊，然后我也自己有祷告啊。然后最后呢，就interview 到一份工作，在埃丹的，那么他给我的薪水是我做过这么多份工作的最高的薪水啊，那么是非常感谢主了。然后四月就要 start 了，四月头，那么荣耀都归给主耶稣。你走进上帝的旨意里面，上帝都为你开路的。上帝是不是会把钱掉下从天掉下来给你？这是不可能的，因为我信仰耶稣23年都没有这样的事情。但是有一样东西，如果我们愿意遵守上帝的旨意，活在上帝的旨意里面，上帝为你开路，上帝为你工作。今天要跟你分享就是耶稣的名和医治啊，还没跟你分享上帝话语之前呢、啊，一样的来跟你讲个笑话。有个男人很急跑进厕所里面去办点事情，然后刚刚开门进去那个房间的里面哦，就听到隔壁说你来了，然后那个男人就很莫名其妙，他就回答说是啊，心里面到底隔壁是谁来的，怎么会知道是我来呢，他怎么会认识我呢，奇怪了。然后隔壁的人就在说你来干嘛，然后那个男觉得很生气，来这里还有干嘛，就是来拉屎了啊，还能干什么呢，隔壁又在问那你什么时候走呢，那个男的很无奈，很觉得这个人有点神经病，就很懊恼的说拉完就走了吧。然后隔壁的人又在问你别急着走，等一下我过来找你可以吗，我这人心越想越不对劲，可能隔壁的就是同性恋人的啊，为什么要来找我，然后心里面的很生气又害怕，就大声骂你这个神经病变态的。然后隔壁就传来声音说Hello， 我先挂掉电话，等下打给你，旁边有一个疯人我这边讲过他边回应我，明白意思吗，就说我这个人进去来厕所的人会错意了。所以兄弟姐妹，在我们生命当中有很多东西我们就很多都是会错意，不要错情，所以我希望今天早上要聆听神的话语，不要会错意，不要错情今天要跟你讲耶稣的医治，我们给你一些背景 background我一起来读这个经好不好使徒行传14:12，1、2、3，除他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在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了。阿们，咱们做个祷告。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今天早上我们来寻求你的面，来求主你赐下你的话语，让我们能够从你的话语里面，因为你告诉我们说我们必晓得真理，真理必叫我们得以释放。主啊，释放我们的灵自由，让我们能够免了魔鬼撒旦的诡计，免了魔鬼的攻击，免了魔鬼的欺骗，在我们生命当中，使我们在每一天的生活当中都过着健康得胜
然后祝福的生命。祝我们感谢赞美你，如此祷告奉耶稣的名，阿门。那今天这个经文呢、啊，我们看到在这个使徒行传第四章十二节里面呢，讲到拯救，除他以外别有拯救。拯救呢，在希伯啊，所以希腊原文叫做手术，刚才讲手术。手术的原文啊，有好几个意思，它不是拯救罢了。我们来看啊，手术有什么呢？第一，大家讲带来平安，带来平安。然后医好，医好。肯定救恩，肯定救恩。康复，康复。使好转，使好转。保守，保守。恢复，恢复。重建，重建。安全，安全。原来哦，我们呢、啊，基督徒，当你看我们讲到上帝的救恩呢、啊。圣经的解释是远远超乎我们可以想象的。圣经说，福音本是基督的大能，本是上帝大能，为要拯救一切相信的人。基督的福音是有释放的大能，基督的福音有平安的大能，好像这原文这样。基督的福音有保守的大能，保守不是那种保守，保守就是保护、保护的意思。然后，基督福音也有健全的大能，基督福音也包括有医治的大能。圣经讲，除他以外，别无拯救。这里不仅仅是讲到你得救、信耶稣重生而已，这里也包含着我们身体得到的医治。所以我们没有错，当我们讲除他以外，别无医治。来，我们大家讲，除他以外，除他以外，别无医治，别无医治。也就是说呢，在整个人类的历史里面，没有一个神能够很明确的、很清楚的答应和应许我们，我们能得到被医治的肯定。只有一个为神明文记载写着说，耶稣不只拯救我们的生命，也包括拯救我们生啊、哦，拯救生命好了，我们可以上天堂了，不是这么样。在你过程当中，你活在这个世界上的过程当中呢，耶稣也医治你的生命。 OK， 我们继续来看几个经文。大家讲，救赎计划你的医治，救赎计划你的医治。更开了。 OK， 我们一起来读一二三。他承担担当我们的疑患，背负我们的痛苦，我们却以为他受责罚，被人击打苦待了。第五节，哪知他为我们的过犯受害，为我们的罪孽压伤。因他受的刑罚，我们得平安；因他受的鞭伤，我们得医治。我们来看这经文呢、啊，然后耶稣也引用这经文在他的讲道里面，我们一起来读这个耶稣所讲的第十七节，马太福音第八章第十节，一二三。这是要应验先知以赛亚的话，说他代替我们的软弱，担当我们的疾病。阿门，哈利路亚。兄弟姐妹，我们从这里我们看到啊，耶稣啊，我们耶稣在这个他引用了以赛亚，这个是耶稣还没有出世的七百年前讲以赛亚先知讲的一句话。现在耶稣来到这世界上，他用了以赛亚曾经七百年前所用过的应许前，他来讲，你看呢、啊，都是一样的。他承担担当我们的疑患，然后耶稣说他代替我们的软弱，背负我们的痛苦。耶稣用担当我们的疾病。我想啊，世界上没有一个解经家能够反对耶稣这么样的解释以赛亚书第四章的第四节的解释了。我想再没有人把这段经文解释到这么如此的透彻。耶稣上帝要给我们人类的这一个救赎的整个计划，不单单只是一个生命的救赎或灵命上天堂的救赎不了，它也包括医身体上的医治，灵魂的被医治。所以你要明白，上帝救赎的计划是全面的。大家讲全面，全面。它不只是救你的灵魂而已，在你这个过程当中，在活在世界上，你我活多久，七十岁、八十岁都好，这个过程呢，上帝的心意是要你心灵体都得到拯救。
你的心灵体都得到兴旺。所以你必须做基督徒，你必须明白上帝的旨意是医治，上帝的旨意是医治。阿们。那么继续来看，上帝的计划里面呢，包括身体上的救赎和医治，拒绝上帝医治的能力啊，也就是拒绝神的话语的应许。今天耶稣在他的医治的过程当中，在他的服事过程当中，他引用了以赛亚的话，他代替了我们的软弱，担当我们的疾病。我们稍微看这个软弱而忧患的原文意思，在希伯来原文忧患叫做查利，大家讲查利，查利啊，然后呢，意思是说灾难呐、疾病呐、病痛呐、然后痛苦，然后不健康的状态或者焦虑，所以那些有忧郁症的也有焦虑了，所以也得到医治；那些有躁郁症的也是有忧虑啊，也得到医治。这是都是上帝的应许里面。然后痛苦在希伯来文叫做马可比，大家讲马可比，马可比意思也一样，有痛苦、苦恼、悲痛、疼痛、伤心，你都有这个。如果你有这个经历，有这样的东西的话，你可以来到上帝的面前来寻医治。我们去看下去啊，十字架上的应许，大家讲十字上应许的医治，十字架上应许的医治。我们一起来读这经文，这经文很重要哦，一二三。他被挂在木头上，亲身担当了我们的罪，使我们既然在罪上死，就得以在义上活。因他受的鞭伤，你们便得了医治。阿门。感谢主。这里圣经告诉我们是耶稣亲身担当了我们的罪，不仅如此，他受了鞭伤，我们便得了医治。医治在希腊原文叫做E-R-O-M-I-E， 意思说完全得到痊愈。这个词啊是旧的，过去式的 past tense， 英文有 past tense， 我们中文很难读了，这个没有分 past tense 和 present tense。这句话呢，医治的这句话呢是已经完成了，已经过去了。就是说呢，这是主对我们的应许，而且不是正想要完成的应许，而是已经做完成的应许啊。所以每次你生病，每次你在有病的时候，你可以捉住这个经文的应许，说主啊，你受的鞭伤我变得医治。为什么我这样讲？请问耶稣几时被鞭啊？现在刚才一个小时前，不是。那请问耶稣被鞭是几时啊？千年前，对吗？也就是说，你的病，你目前有什么任何疾病的话，耶稣早在2000年前已经医治你了。你说没有，牧师怎么可能？除非你不相信这是应许。很多人得不到医治，因为他不敢相信耶稣的应许。耶稣被鞭伤是不是一个事实？是的。耶稣在2000年前被鞭伤是不是事实？是的。所以相等于你现在所患的疾病，或者以前你所患的疾病，你不用去找医生，因为耶稣已经提供了这医治的应许，提供了医治的承诺。但如果我们每一次生病，我们说主啊，求你来医治我吧，你就等于说耶稣啊，请你再上十字架，再鞭一下，然后我才得到医治。看到没有？所以读圣经很重要，了解经文很重要。魔鬼就是让我们不相信，让我们不知道经文的重要。今天我们会为什么有能够医病的恩赐，能够为病人祷告，是因为上帝提供了我们的这个应许，说啊，因他受了鞭伤，我们得了医治。然后这里面也不是的，耶稣已经被鞭伤了，所以你已经得到医治了。阿们，哈利路亚。不仅如此，就是你还没有害过的病痛啊，或者将来要害的病痛，圣经讲已经应允了。我告诉你，这个应许太棒了，因为他所受的鞭伤，你们得了医治，已经得了医治。或者我放
原文，把原文的意思讲去，已经的意思，就是说你将来还有病，可能明天你就生病，后天你就生病，下个月你生病，明年有一场大病，上帝也医治你了。因他受的鞭伤，我们变得了医治。然后拿起你的手，放在你的心里面，放在心上，然后你跟着我讲，因你受的鞭伤，因你受的鞭伤，我变得了医治，我变得了医治，无论是目前的，无论是目前的，还是将来的疾病，还是将来的疾病，我已经得了医治，我已经得了医治。阿门。对，你看，兄弟姐妹，假如外面好好去了解圣经的话，魔鬼就从我们身上夺取耶稣已经为我们预备得医治的应许，因为他不想上帝的儿女明白这个真理，他想继续用疾病来捆绑我们。好，那我给你看一个照片，啊，这个是我们的姐妹啊，碧萱姐的脚来了。他不好意思了，上来讲见证，我稍微替他讲一下。OK， 他本身有糖尿病患，然后他之前已经割了两只脚趾，对吗？他已经有两只脚趾，然后大拇指的伤口的这个患处呢，在又在就不能愈合了。然后牧师怎么办？我也知道他问我怎么办，他也担心说，如果大拇指又再切掉，他就不能走路，不能站了，因为他没有那个人，没有力来支撑他，不能平衡了。他说，如果医生宣告，如果你了解糖尿病的病症的情况这样，如果他不一个糖尿病的病患不可以有伤口，有伤口就不能够愈合的。所以我说，我们好了，我们一起来祷告，来寻求上帝，我们 claim 你的医治，我就跟他祷告。然后宣告神的医治在他身上，一个星期后，他的伤口就复原了。拍手给上帝好不好？我要告诉你，在耶稣里面不只有拯救，在耶稣的名里面也有医治的大能。Amen. 然后再看第二个照片，请你相信这是我来的，这是我才几岁啊？想当年啊。是蛮俊俏一些了，现在还是一样俊俏啊！这是我去17岁的那一年，我去中国四川的一个地下教会去服侍的时候，这个两姐妹啊是孪生姐妹来的，然后可是两个都是一样有聋哑，天生聋哑不能讲话。那你遇到这样的人呢，你讲去帮助他们呢，他也不能跟你讲，他也听不到，所以你要有智慧。我以前感谢神，上帝给我很多的 case 来去服侍，才有机会才知道怎样去帮助这样的人。聋哑的人呢，你必须要先祷告什么？先祷告能够讲话，还能够祷告听到？听到很重要，所以很要这是很重视，就为他的耳聋先祷告，他能够听，他才能够讲。如果他你一好，他能讲，他听不到，他不能表达。所以我就为他祷告，那这个天生的，两个都是天生的。为他祷告之后，我叫神打开他的耳朵，然后就圣灵在运行工作，然后也为他的舌头来祷告。然后当下那一天这两位姐妹也得病医治。然后你说牧师啊，为什么你们在槟城做这样的事情呢？我说槟城不是不想做，也是不能做，因为很多人人是这样的。第一个反应，生病了看医生呢，生病了吃药了，吃 Panadol， 你都没有想到让耶稣医治了。在中国四川这样的地方，乡下的地方，他们要找医生，第一医药费很贵，第二在他们乡下要出城市去看医生是蛮折腾的，很麻烦的，又坐车几个小时，又几个小时要坐，又要很麻烦的，农民一般是没有钱去看医生的。当我去到他的地方说耶稣能够医治，而且是免费的，他们的心都打开，他们把所有的盼望和寄望都在耶稣的身上，然后他们就看到神的奇迹，这是其中一个了。所以我们继续看下去，
哎，大家跟我讲，医治和赦免没分别。医治跟赦免没分别。为什么这样讲？我们一起来读这个经文一下啊啊，诗篇一零三第三节和十二节，一二三。他赦免你一切的罪孽，医治你一切的疾病。东离西有多远，他叫我们的过犯离我们也多远。阿们。这也是一种应许了。那牧师今天早上给你很多的医治的应许，每当你有病，你就打开这些经文，然后来拿 claim 拿回你的应许。上帝赦免我们，这里经文啊告诉我们说，上帝赦免我们多少的罪孽，多少？多少？一切的罪孽，他讲一切的罪孽，一切的罪孽。可是这个诗人啊没有停留在那边，他继续说，上帝还医治我们多少的疾病？一切一切的疾病。阿们。有人说，哎呀，感冒咳嗽可以找上帝医治，没问题啊，那严重一定要看医生。可是圣经的应许说，他赦免你一切的罪孽，医治你一切的疾病。阿们。哈利路亚。诗人接着说，同时呢，诗人也说明了一个事实啊，原来啊，你的病跟罪孽有关，病跟罪孽是有息息关系的。换句话说，得着医治呢，也就是得着赦免的意思。难怪耶稣在他服侍的时候，有一次有个摊子来找他，从拆人家屋顶，然后把他垂下来。来见耶稣，求耶稣医治他。耶稣没有医治他，耶稣也没有按什么样祷告。耶稣说什么？小子，你的罪死了。然后那个瘫子啊，不能走路的人啊，就马上起来走路，在当中。看到一个原则吗？看到一个属灵事实吗？原来啊，病痛跟罪有关。换句话说呢，今天你生病不是上帝给你病的。有人说，哎呀，我生病，上帝要我学习谦卑，我要让学习不要那么骄傲，这是骗坏的，这是魔鬼的骗坏的。如果你孩子有，你孩子不听话，你孩子很坏，很不乖，你把病给他吗？我恨不得给艾滋病，我恨不得给心脏病给你死，你会对你的孩子这样吗？你不会，更何况我们这个慈爱的天父。如果你不听话，你不走在上帝旨意，他会把病给你。我不相信上帝是这样残忍的上帝。所以病痛绝对不是来自上帝的，病痛绝对不是上帝给你的。然后同时啊，诗人接着说，东离西有多远，他叫我们的过犯也离我们有多远。 OK， 东和西的距离是不可测度的，你可以从东边开始一直走，一直走，一直走，走到你最后死的那一天，还是不能走到啊！因为东边和西边的距离是永不止境的距离来的。假如你有一千岁，你仍旧行走到一千年，也仍然没有终点。但是南和北就有了，我们有南极和北极。如果你从南极和北极，你坐飞机只要一天就能达到了。所以圣经讲的话是有道理的，东离西有多远，他叫你的过犯也离你有多远，意思说永远没有终点。圣经用东和西，他没有用南和北，用南和北你就糟糕了，因为有南极和北极，你一下就到了。所以东离西有多远，叫你的过犯也离你有多远啊。好了，现在好，意思说呢，同样的概念我们可以来的，东离西有多远，我们的疾病也离我们有多远。然后大家讲啊，东离西有多远，东离西有多远，我们的疾病，我们的疾病离我们也有多远，离我们也有多远。哈利路亚，阿们。只有我们被赦免，我们一样享有健康的生活。阿们。疾病离我们远远的。诗人想告诉我们什么呢？诗人想告诉我们一件的很简单的道理，我们可以被赦，我们可以被医治，就好像被赦免一样容易。换句话说呢，我们既然可以接受上帝的赦免，为什么不能接受上帝的医治呢？你为什么跟上帝那么客气？上帝给你的救赎是 package 的，是整套来的，他不只是要赦免你，他
他也要医治你。阿门。阿门。所以你必须要学习。有人说：“哎呀，不可能啊！啊，你那些还好呢，感冒咳嗽还好。如果真的大病，耶稣能够医治吗？”我告诉你，我就是为了印证上帝的这些经文的应许，我曾经有一度是每一天早上到晚上，我每天都跑 GH Hospital 两年。我去那边做什么呢？我去那边找病人，找病人呢，而且是专门找那些最惨的。我就走过去，安迪啊，安迪，你为什么住院？他说我有病啊，什么病？cancer 啊，人家生病都要死了，我还挺高兴。cancer 啊，哇，机会来了，就为他祷告。请问，我为他祷告之后，他有没有病好？有吗？没有，没有病好。我今天祷告，得祷告好了，祷告了，明天我来找他，死掉了。我告诉你们，最少我第一开始为病人祷告的时候啊，的第五头五个 case 啊，全部死掉。我很打击我的心情，到底这应许是真还是假的？为什么没有发生？但是我坚持到底，我待在医院两年呢，每一天都去找病人，为他们祷告，为他们祷告，为他们祷告，直到我看到这个应许发生为止，直到看到上帝的医治的逆鳞啊，从我身上流露出来，医治到病人。我记得有一次，我也跟你们讲过，不要紧，也稍微听一下。我认识一个人，这个女孩，一个女孩子来到我的教会，打扮得很漂漂亮亮来到教会。然后通常呢，来教会之后，我们就会去探访她。我们过了几天去探访她，我去探访她的时候，我就很惊讶，为什么一个长得漂漂亮亮的女孩子，去到她家，她在家里来见到我的时候，她也很惊讶，为什么？我惊讶是因为我看到她，为什么女孩子会长胡须的？然后她惊讶是看到为什么会长她的？然后我就了解，原来这个女孩子其实不是女的，是男的，她男扮女装，她本身是一个是 gay， 是 gay 啊，不是那个阿本啊，我不知道讲阿本就对了，人妖，阿本本身是个人妖。好了，机会就来了，就为他祷告，为他传福音，这个人妖我带他信耶稣，然后。他跟我讲牧师，那时候我还不是个牧师，我还是个是普通的信都会有不了。我说他跟我讲说，我其实我有重艾滋病，癌症第三期，很严重一下。我说好了，我们相信耶稣吧。那时候我就跟他讲耶稣如何的医治病了。然后真的过不久，一个星期之后他就送去医院了。当时他的手肿得好像大腿这样肿，整身都肿。然后我没有急着为他祷告，我每天跟他分享耶稣，跟他讲耶稣那里面的圣经里面的福音书里面耶稣如何医治病人的经文读给他听，建立他的信心。我大概每天都去找他20分钟，跟他讲耶稣医治的事迹。过了两个星期，我说你准备好了没有？如果耶稣要医治你，你愿意接受这个医治的大能吗？他说我愿意。我就为他祷告，祷告之后马上发生事情吗？也没有发生事情。我继续每天的为他祷告，20分钟去找探访他，祷告大概一个星期，他整身的消肿，从整个人很胖，就等于两个人了，胖到两个人的这种身形，一个礼拜的祷告之后，整个身上所有的消都消，所有的肿都消了起来。到最后，God story short，他就因为他是本身是人妖嘛，他爱上一个男人，然后他为情自杀去跳大桥，从医院跑出去跳大桥，然后还没有死，救回来，然后我就见到他，我说，上帝医治你，上帝给你生命，为什么你还把你的生命丢掉呢？如果你把生命丢掉，上帝就把生命带回去。我这样讲之后，第二天他就去世。我要讲什么？上帝医治大人。不管是大病还是小病，上帝都可以治。只要我们知道抓稳上帝的应许，我们继续看下去。所以呢，我要讲什么？上个礼拜我们讲说，上帝如
何用圣灵和能力高莫那撒人耶稣，因为他周游四方行善事，医好凡被魔鬼辖制的人。告诉你，这里的经文告诉我们什么呢？原来的病痛不是上帝给的，病痛的创造者，病痛的作者是撒旦魔鬼。所以你不要，我常常为了祷告，他跟我讲，不是啊，我的病，你的拿回去了，不用跑了。病不是你的，病不属于你的，病也不是上帝给你的，病是魔鬼给你的。你不要当病是好朋友啊，我的病啊，跟我几十年了，我看很多医生不很好，难怪啊，你都把他当是好朋友一家人了。病不属于我们，上帝不要我们生病。你认为一个健康的身体荣耀神比较多，还是一个生病的身体荣耀神比较多？健康的身体。所以我们一定要懂得 claim， 捉住上帝的应许，然后还有很多的疾病的传播者是谁？是魔鬼。魔鬼借着他的差役，借着他的差派他的邪灵，自借或间接的使人类受病痛的折磨，然后有邪灵巫鬼使人哑巴、耳聋、麻风病，然后巫鬼压制使人有污秽的思想，通灵的通灵使人能够算命，哇，这个人啊，那里啊，算命很准啊，很准，当然很准啊，因为他是有通灵的灵在他身上，然后啊，有宗教的说谎的灵啊，宗教的灵啊，麻风鬼啊，娈童的灵啊，那些喜欢同性恋 lesbian homosexual， 他身上有这个娈童的灵的要被释放出来的。有暴力啦，有自杀啦，有谋杀的灵啊，奸淫啊，情欲啊，尼古丁的灵啊都有，啊，还抽烟啊，尼古丁的，啊，大麻的灵啊，毒品啊，啊，醉酒的灵啊，这如果要讲出来，很多的名单都讲不完，所以最后我们来看，大家讲天堂是不需要医治的。天堂是不需要医治的。我们来读一个经文啊，罗马书第八章十一节，一二三。然而叫耶稣从死里复活者的灵落住在你们心里，那叫基督耶稣从死里复活的，也必借着住在你们心里的圣灵，使你们必死的生活，他身体又活过来。阿门。这里圣经告诉我们什么呢？这里圣经告诉我们，我们有看到一个事实，就是说，我发现到啊，许多基督徒啊，很喜欢做倒转。这里圣经讲，如果圣灵在我们里面，他必叫我们必死的身体又活过来。但是我们往往，就算你信仰耶稣都好啊，我们常常做倒转的东西。我为什么这样讲呢？我们很喜欢把诅咒放在自己身上。我怎样解释这个事情呢？比如说，有些人很喜欢诅咒自己啊，我死了算啦、啊，我死了算。你是把诅咒，不是叫必死的生活又活过来，而是把死带进你的身体里面。生气的时候说：“但愿我不想活在这世上了。”我们就把诅咒放在自己身上。有些人喜欢宣告自己啊，宣告疾病在自己身上，比如说。啊，你这样子叫我会有心脏病爆发的哦，你就宣告心脏病爆发在你身上。你说我是开玩笑，我无意的啊，请你不要开这样大的玩笑，这个玩笑不开不得啊。有人说，我被他气到啊，高血压啊，血压高起来了哦，难怪啦。那你看这样的人，通常都是有高血压，因为他宣告把这些病无妄之灾带到他身上。这里圣经告诉我们说，只要圣灵住在我们心里面，能够把我们必死的身体又活过来。在活过来的希腊原文叫什么呢？我慢慢读一下，叫什么 ？Zoe，ao， Zoe，ao， 这意思说充满着生命，充满着生命就是死亡的导反。大家充满着生命，充满着生命是死亡的导反。死亡的办法。所以我奉劝大家，灵验要常常宣告自己是医治的，充满着生命的，也不要诅咒自己有病，或者诅咒自己去死。
OK， 有一个属灵原则，牧师有责任的告诉兄弟姐妹的是，别人的诅咒或者别人怎样诅咒我们，我们都不会有事。但是假如我们把诅咒放在自己身上，我们就无形中领受了自己的诅咒。所以你不要怕啊！以前我年轻的时候，我还不懂得这些原则的时候，我就很害怕人家讲啊，人家骂我啊，你去死啊，我不要你的诅咒。其实这些诅咒会领到我们。我曾经有看到有一个牧师，很伟大的牧师，很出名的牧师来这里办布道会，然后办了布道会三天之后的布道会呢，一分钱一毛钱也没拿到，所以那个布道家那个牧师，很出名的牧师，就公开的公众的诅咒那个主办当局，说你骗我的钱，我诅咒你。然后这个人被诅咒之后，这么多年还没有死掉。这个道理讲什么呢？这道理说，别人的诅咒对我们没有影响，所以不要被欺骗，不要被捆绑，说牧师诅咒，不要开玩笑，那牧师诅咒我会怎么样？不管是牧师任何人，如果诅咒不是按就不是上帝的旨意。圣经讲很清楚，在罗马书，不可诅咒，但要意味祝但要意味祝福。上帝要我们祝福别人，而不是诅咒别人。所以这个牧师是不读圣经的，所以要学习祝福而不是诅咒。所以但是你自己宣告的诅咒呢，你要小心。所以生气的时候，不要说我不想活了，我去死吧，或者我怎么样啊？被人气到心脏病爆发，不要这样宣告自己说，我只是讲，你不要讲好的嘛，西药吃到西药之后啊，别的没西药，不会死的，没，再多糟糕的事情也不会死的，因为你有耶稣，阿门。所以你要把好的东西来放在好的祝福自己，常常讲话。平安临到我，感谢主；机智临到我，感谢主。今天我走出去，应该一盘丰盛，因为上帝的同在与我同在。你要懂得宣告。你经常主说，你这最近啊，你做任何东西都讨讨空就好了。你应该早上起来第一件事情，脸都不要洗，牙都不要刷，先看看镜子，跟着镜子说：“我是蒙福的，我是上帝的儿女，上帝有能力在我身上。”要相信，就算你看到你的样子是很衰荣的话，你也要相信上帝的祝福是领到你的。你要宣告好的东西在身上，你，我担保你，一个月就看到你的生命不一样的。我们常常吸收啊，负面的，你打开报纸，你看全都是自杀啦、强奸啦、什么杀人啊、活埋人啊，多恐怖啊！我们不吸收这些东西，我大概有七八年都不读书。读报纸了，为什么你知道这个新闻了？不读了，我叫别人读给我听的，我不浪费这时间去读了，因为都是负面的新闻。所以你要懂得吸收正面的东西。我们来看最后一个经文，大家跟我一起读：耶利的国降临，耶利的国降临，耶利的旨意行在地上，耶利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如同行在天上。如果你知道这个经文很熟悉啊，如果你是基督徒，你接受耶稣认识主义，你更知道这个是主导文，是耶稣教导门徒如何祷告。你看哦，祷告真的很重要，兄弟。我再强调，我没有什么不能够再强调，多么强调祷告在我们生命当中很重要。你看，耶稣从来没有教导门徒如何去看鬼，耶稣也没有教导门徒如何去医治病人，但是耶稣说我了。门徒说：“主啊，教导我们如何祷告。”耶稣就开了一个 seminar 来教他们如何祷告。这个其中一句，他说：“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耶稣教导的门徒是这样的祷告：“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难道想一想啊？我问一个问题啊，请问天堂有疾病吗？所以同样的，耶利的旨意行在天上，如同行在地上。同样的，也是上帝的旨意，不容许疾病
欢迎您去夸奖他。请问回到天堂，我们还需要得到医治吗？不需要了，我们就全部被转换，有一个荣耀的你，我们不再死，也不再诅咒，也不再死亡，也不再疾病。圣经讲，也不再流眼泪了，上帝会亲自擦干我们所有的眼泪。兄弟们，如果在天上没有需要医治，因为不需要了，在地，所以医治是在那里的，医治在地上。所以今天你做一个基督徒，或者你还没有信耶稣的话，如果你有病，你不跟耶稣讨医治，你真的是晒走了。医治是给地上的，不要说一天不要紧啊，我一天上帝一定会医治我的。今天就是救恩的，今天就是救恩的日子，今天就是拯救的日子，今天就是医治的日子，对的。所以你每一次生病，我看到最近很多人生病，所以我看到这个 urgency 这个重要性，说你们做一个基督徒，我们做一个儿女，我们要懂得 claim 上帝的医治。我在这里，我不是为了要夸耀，还是要捧高自己的身份。信仰耶稣这个23年，除了 accident 意外，你看这些意外 accident 进医院之外，我基本上是没有因为生病去看医生或者去住院。感谢神也是上帝的怜悯和保守，因为我很强调讲医治。如果我连自己都病了，我真的没有权威讲医治和这个。那你说不是你有病的时候？有啊。我也会感觉到我也不舒服了，啊，有点烧了，人家身体有点变了，我会做什么？我会喝很多很多的水。人的部分你必须做，不用说神医治你啊，你什么都不用做了，从17楼跳下来也不会死，没有这样的事情 ，OK？ 我还是一样有照顾我身体，喝很多水，所以我每一次我感到有病或者也感觉很不舒服，我唯一做的就是喝很多水，睡觉。我最高的记录睡18个小时。所以睡眠就是一个很好的让上帝医治你的一个方法。所以找时间来睡，不要去做别的东西，不要熬夜。所以熬夜是不健康的，睡多一点。然后如果真的睡又睡不好，就是看还是有那个情况还有在的，我就在家里的房间坚持祷告，直到上帝医治到我才出的房间。你要跟也是跟上帝摔跤，上帝如果你不医治我，我就不离开这个房间。所以你可以经历上帝的医治啊，Amen。所以今天我给你很多经文，如果你有病，以后省这边这些钱来，那医药费来做其他东西 ，OK？ 啊，常常跟我讲，哎呀，牧师你这样讲以后啊，我们就不用啊，医生就倒闭啊，不用看了。有，我们还是需要医生的，比如说。今天你有病，有些东西你不能知道的，你不能看你的五脏六腑的，你怎么知道？求医生去照 X-ray， 求医生帮助你内科的了解状况是需要的。我没有排除说我们不需要医生，我们从此以后就祷告不用去看医生，我没有这样讲 ，OK？ 我在声明，牧师没有这样教导你们，但是我们可以去祷告，我们可以去寻求医生问这些详情，包括 X-ray 啊种种。OK， 啊，那我们站起来，我要做一件啊，我要放。